警察卡，拜托 ATM。一袭白色战袍热闹开场，综艺天王胡瓜携手 YouTube 网红 Sandra 跨界主持全新益智节目，三号举行开播记者会，超过40年交情的重量级好友也当起神秘嘉宾到场来支持。我们永远的时尚教主蓝教主新明杰。主持界天王天后世纪大合体，一见面就先来个热情拥抱，不难看出两人的好交情。而他们也在主持人怂恿下重现经典兄妹恋。瓜哥新妹姐兄妹恋预备备，台上秀出瓜哥经典表情，蓝心湄模仿的有模有样，让现场气氛嗨到最高点。而记者会前两天也是网红 Sandra 的生日，制作单位暖心送上蛋糕祝福，也让她感动的当场落泪。Battle ATM 收视长虹，然后更多人因为这个节目重新爱上电视，然后也可以变聪明，我们一起 Battle ATM 把智慧变现。两位节目主持人跨世代又跨领域合作，能擦出什么火花，就连瓜哥本人也相当期待。其实他的网络的群众很多嘛，那我这40几年来当然也更多可能不见得会来看这个节目的观众，是不是能吸引他们进来看，所以各有各的观众领域，所以我们希望呢1+1是大于2。希望电视节目再度受到关注，这回邀请新旧世代一起脑力激荡，要让观众看电视学新知。镜新闻综合报道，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